这是一种比辣椒还要辣的植物。如果你在野外遇到，可别把它当杂草了。它就是辣蓼草，是蓼科蓼属一年生草本。它经直立，结梢膨大，表面有多数紫红色小斑点，叶片与柳叶相似，所以也有人叫它柳叶蓼。辣蓼草全身都有一种比辣椒还辣的味道，所以以前的村民会把它捣烂后撒在水沟中醉鱼。辣蓼草其实还是做酒曲的优质原材料。有经验的家乡人会把辣蓼草的茎秆捶烂，然后切成小段放户外晒干保存。